低调 OK 啊，等一下，我也开开嗓子啊，看今天嗓子状态好不好。嗓子状态好的话，我给你们多唱两个歌，今天好不好？嗯，来，这首歌叫做《男孩别哭》，送给你们。这是一首这个我很喜欢的一首歌啊，叫做《男孩别哭》啊。